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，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《长相思》第1季大结局庆典，10月17日30元解锁，5大演员回归，期待。由杨紫、张晚怡、邓伟、谭健次、王弘毅、戴鲁娃主演的《长相思》第1季成为2023年暑期档的最大赢家。可惜因为广电新政，第2季必须分开。在我们等待第2季的同时，《长相思》第1季的结局已经正式公布。网上有消息称，《长相思》要举办演唱会。我一开始还不太相信，因为他们的行程很忙，但没想到官方竟然真的凑到一起了。第1季最终庆典已正式公布，将于10月17日20点30分进行直播。5位主演悉数到场，投票活动也很丰富。会员解锁费用30元，非会员解锁费用60元。但会员可以使用4888积分兑换观看券，有机会免费观看直播。在腾讯闭幕庆典页面，您将看到10月16日中午12点整截止的投票活动，提供逍遥、妖玄、妖精、妖六、妖年、妖风冥景投票。每组有3个选项，每组获得第1名的内容将在直播当晚重新现场演绎。杨紫饰演的逍遥作为《长相思》的女主角，自然有着单独的选择。他们是小瑶在清水镇与家人告别，小六不想洗碗，小瑶吸引了神兽的喜爱。当然，我最关注的还是姚静这对神仙夫妇。投票的3个选项分别是：涂山烬告诉小瑶我来了，涂山烬给小瑶做紫藤花糕，涂山烬的名言我拥有的一切。但我想这3个并不是大家最想看到的名场面吧。龙骨牢里的爱情，龙骨牢里的公主拥抱，木仙园里的烟花接吻，木仙园里的弹琴，涂山烬被下毒喂药，不应该是这样吗？这些的辣度和甜度远远超过了3票。关于闭幕式的内容，我看到了一些启示。除了投票中的名场面外，肯定还会有歌唱等才艺表演。能不能也邀请一下剧中唱 OST 的歌手呢？杨紫肯定会唱歌，谭健次应该又唱又跳吧。至于邓伟，他有舞蹈基础，如果会跳舞，肯定会很帅。张晚意的才华是有根有据的，只是一时之间，真没想到他会表现出什么来。至于王弘毅和戴鲁娃这2个年轻人，想必都是能歌善舞的。粉丝们最关心的第2季，在大结局庆祝的时候也有了一些消息，但目前还不知道是定稿还是剧集，所以希望不要太敷衍了。即使暂时无法排播，我们还是可以展现一些甜蜜的名场面，来弥补大家的辛苦等待。我等不及《长相思》，但我在等杨紫的新剧。如果阵容不火，还很难说谁是暑期档的最大赢家。开启暑期电影热潮的无疑是《长相思》。作为剧中唯一的女主角，杨紫被书迷认为是最符合原著中小六子形象的人。事实上，杨紫并没有辜负这个期望。《长相思》播出首日就夺得收视冠军。此后连续12天霸占排行榜，总有效观看量达到26亿次，一度超越同期其他作品。被挤压的人就没有生存的空间了，这足以看出杨紫的能力。长相思结束了，但还没有结束，大家都在翘首以待长相思2的回归。结果等了又等，没有等到长相思2，却等到了杨紫的另一部新作《好久不见的爱》。与长相思不同，杨紫的地久天长虽然热度稍差，但凭借杨紫的口碑，依然能够轻松拿下观众最期待作品榜单。据悉，待播剧名单上好久不见的预期预订量已达60万，足以说明杨紫是一位人气女神。不过这部剧在播出前的成功，除了杨紫的贡献之外，还有扎实的剧情以及导演和其他演员的努力。首先，就剧情上，这部剧很容易触动无数人的心。这部地久天长的爱情改编自小说《17岁时你喜欢谁》。据剧情介绍，讲述的是7位青梅竹马一起长大的故事。他们曾经结为异姓兄弟，并约定一起去北京上学，但现实却与预想相反。最终，除了杨紫饰演的女主角之外，其他人要么出国留学，要么考试不及格，要么干脆不再上学。总之，最后只有杨紫饰演的女主角如愿去北京上学了。而男女主多年后重逢后，男主不仅问出了一直藏在心里却从未被问过的问题：你17岁的时候喜欢谁？这展开了一个关于追忆和探索过去真相的故事。
这个问题不仅困扰着男主，也困扰着屏幕外的所有人。年轻的时候，他没有多少好异性朋友，就算因为种种原因没有青梅竹马，学校里不是还有好女同学吗？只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随着工作和婚姻，以前的记忆早已淡忘。只是那个问题一直藏在心里，却永远不会有答案。地久天长的男女主角无疑是幸运的，他们很幸运能够在多年后再次相遇，静静地坐在一起，重新探讨过去的疑惑。而在这个疑惑中，两人又可以回到过去，回到过去最纯粹的情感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九爱未播先火，其实也很好理解。杨紫只是第一个宣传该剧的频道，第二种方法是唤起人们心中对初恋的记忆，而这恰恰是现在国产情感剧中最难得见到的。毕竟现在的国产剧充满了很多血腥情节，要么今天小三来访，要么明天意外怀孕，要么各种青梅竹马都敌不过天盛，要么先结婚后恋爱，成为恋人。种种狗血剧情，让人以为回到了琼瑶时代。回归爱情纯粹本质的爱很久，确实彻底弥补了国产青春剧在这方面的短板。从这一方面来说，爱久了这部剧的火爆是注定的。作为一部一半都市剧、一半青春剧的国产剧，九爱想要成功，自然离不开一众优秀的配角。这部剧中，除了女主角杨紫之外，还有很多被寄予厚望的演员。首先与杨紫组成 CP 的就是男主范丞丞。虽然范丞丞近年来出演的剧不多，但是范丞丞却凭借在综艺节目中的出色表现，收获了不少粉丝。再加上他比较谦虚好学，所以即使演技不好，也相差不远。除了两人之外，剧情中还有曾经凭借《爱情公寓》走红的金世佳。离开《爱情公寓》后，一直通过扮演反派来磨练演技的金世佳终于红了。虽然与老一辈演员相比，他有时显得太过辛苦，但在年轻一代中，他仍然算得上是一位出色的演员。当然，一部剧的成功离不开资深演员的支持。在这部剧中，剧组请来了赵淑珍助阵。作为老一辈的艺术家，赵淑珍在《你知不知道》应该绿肥红瘦中表现出色，相信这次也不例外。在这些演员的帮助下，加上杨紫和范丞丞的搭档，九爱这部剧的前景值得期待。肖战或将与郑晓龙合作，打造继《射雕英雄传》之后的经典。肖战前不久刚刚庆祝生日，马不停蹄地继续拍摄新《射雕英雄传》。网络小说《狼陛下》改编的电视剧都在热播，而这部根据金庸小说改编的电影也拥有更广泛的受众。凭借肖战的强大号召力，势必会引发一场收视狂潮。不过，粉丝关注的焦点是肖战这次搭档的女主角是谁，是否会延续肖战之前经历过的独角戏。纵观肖战近年来出演的作品，无论是《梦中的大海玉骨》还是《阳光与我同在》，他们未能达到观众的期望。归根结底，肖战的男主角核心属性太强，没有光环的女演员无法完美契合，而且观众很挑剔。肖战本人很帅，女主角的颜值也必须经过考验。因此，一直有传言称他将与赵丽颖合作，这让不少粉丝欢呼雀跃。就连肖战和迪丽热巴合作冬至的消息被曝光后，也遭遇了不少非议，这让很多邀请肖战出演该剧的影视剧制片人头疼不已。然而，徐克导演的《射雕英雄传》似乎敢于冒着世人不认可的风险，居然选择了三里屯公主庄大妃来扮演女主角，实在让人难以解释。无论是与黄蓉这个角色的契合度，还是与肖战搭档的契合度，庄达菲距离观众心目中的女神还相差甚远，很难预测这部电影的效果如何。精彩的。不过，因为是肖战本人主演的大电影，所以投入了很多心血。如果是针对肖战的话，这部电影的票房也不会差。近日，郑晓龙执导的另一部电视剧《藏海传奇》似乎有意选择肖战主演。这部根据南派三叔小说改编的电视剧，包含悬疑、冒险等诸多元素，需要男主亲自参与挑战困难的镜头。肖战本人性格刚毅果敢，也演过一些军人角色，扮演主角是没有问题的。观众看到他出色的表演，觉得非常过瘾。不过，郑晓龙一向以追求卓越着称，他自然不会只关注肖战这个交通标志，在女主角的选择上也十分谨慎。据传，这次的女主角原定是李一桐，后来改成了孙怡。两位女演员的气质和演技都不错，可以说满足了粉丝们的期待。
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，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欢迎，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。